那几个小时，那个每三个时段还是堆满了。对啊，好扯哦。干他下一次洗白，我一定要找人一起玩一个号，这太白痴了。你有找啊，然后这一次你把他排泄掉啊，一直不让他玩。你说阿伟哦？对啊。干阿伟他妈真的是来搞的，那确实，他都一有一直个人乱都不睡冲，觉，一直玩。他一直给我乱冲乱死，然后乱杀圣诞老人，我妈的！那你知道跟法师玩的话，一直帮他买武器箱吗？每一次上去就多一个武器箱。我还记得那个时候，好像说半沙岗兑换了一对欧元，有那个卢浦超手。真的是来帮我乱搞的，干，真没骗你。我不想整理，我全部卖掉。我都全部直接丢给上人，我刚上来直接全部丢给大妈。要出发叫我，差不多了。我也准备好了。那求赖啊！我是不是求赖？赖号啦，说错说错，赖号，说错，讲错了，太顺了。太笨了。人要死。灯塔，让我带一个 NEA 玩一下。我来到大概600万个，到处杀人。我来到时候没任务了，杀人杀 Rogue， 杀 Scav， 杀 Scav 就完。我用我应该也有一堆，我懒得看。奇怪，我的他妈的！放哪里去啊？到我这边，到我这边。什么东西？你的子弹？我的子弹？什么东西？没事。我有子弹买那，我怎么不知道？有啊，我帮你带那个 HP 弹。我在想，还好我要带什么钥匙？不用带啊。你就带一个那个能塞钱的就好了。OK， 好了。